啊、不要啊，天意！嗯，不错。 这戏不比八点档差。家主，雨婷小姐来了，老夫人让您忙完了就快点回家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陆雨婷，这女人怎么这时候回来了？你就是季雪晴？我还以为多漂亮，也不过如此嘛。陆雨婷。 陆凌霄的表妹，上一世，他和陆佑英联手给我使绊子，也算是个老仇家了。你是哪位啊？来我家找谁啊？你姓陆吗？你也好意思称这是你的家？啊？我和我老公住这儿啊。这不是我家，难道是你家呀？嗯哼。堂哥，你还笑？你看他嘛。原来你是我们家凌霄的堂妹呀、啊。 那你该叫我一声堂嫂啊，堂哥，你管管这个女人不行吗？到底是我这个妹妹亲，还是他这个外人亲啊？当然是我这个老婆亲啊！嗯，怎么样？我说亲就亲，你能吗？哼，怪不得，我之前还不知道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勾搭上我堂哥，现在是全清楚了。雨婷<停>，我来。 你堂哥娶我是心甘情愿，如果你骂我，就等于骂他是有眼无珠。你自己想想吧。你这个人，堂哥，这个女人以前是叶天意的人，你不嫌弃她吗？雪清是你堂嫂，你要学会礼貌。回房。你先回吧，我还没怎么和雨婷聊过呢。我再聊一会儿。老公，你要是累了就不用陪我了。房里等你。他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？ 雨婷，你啥时候回来的？怎么不告诉我一声？柳烟呵呵，这个女人她欺负我，这就开始演戏了。前一世他们俩没少给我下马威，我倒是想看看他们现在还有什么招数要使。啊，你说我嫂子欺负你，这怎么可能？我嫂子人很好的。嗯、啊，她怎么突然转了性子？ 喂，佑谊，你没事吧？你清醒一点啊！雨婷，我跟你一次说明白，我的嫂嫂，她就是最 nice，永远的最好的嫂嫂。佑谊，你之前不是这么说？嗯。雨婷，叔叔不是说想让你去外国留学吗？我觉得这是个不错的见世面的机会。啊、嗯？你说什么？你一定也很想去，是不是？ 特别想是不是？那你还不快回家陪陪叔叔？再不陪可就没机会了啊！去吧，记得给我寄明信片啊！我我真的要去留学，嫂子，雨婷她不懂事，我我以前也不懂事，你原谅我好不好呀？这小妮子怎么忽然变好了？前一世她不是这样的呀，难道是酝酿更大的阴谋？ 喂，季小姐，这里是医院，您父亲的病情发生了变故，可能有生命危险，建议您尽快来一趟。什么、啊？怎么了？季、哎、小姐，领座的情况实在非常凶险，我们也束手无策，您去看他最后一面吧。